玛丽，你要打呀，玛丽你咋了哟？你看把他妈衣服都打下来了你抱人家他在干啥呢？抱人家？昨天约人家打起来，我喊人家打起，今天约你了是不是？是不是约你了？你还在那翻白眼呢，你还在那儿。你咋又咋了？你咋又把他给领过来了啊？哎呦，意思貔貅又想干吃播呢，是吗？不是，人家说你又想干吃播，你想吃啥？哎呦我的妈！哦，他想吃个节骨啊！哦，你也想吃一个？行，那咱们都吃一个，行吧？啊，都吃。